您说，我们会一直在一起吗？从此以后，我们四个幸福的生活在一起。你敢不敢跟我较量一场？我和陆七夜没什么。七夜挺喜欢你的。我喜欢你，不属于这里，跟我走吧，去看看外面的世界。七，最近常常想起我们一同经历的不一样的青春。陆七一，你还会想起我吗？